就是滴滴的，还是在家里卖？嗯哼。那小鸡汤其实主要使用的客户族群比较多，是商用啊，或是商场啊等等。嗯哼。所以你看这种电子看板好了，是这种，就是小小的，然后就后面塞一台电脑。对，就后面塞一台电脑，应该我们所有的小主机是可以放在荧幕后面。所以对于一些商家来说，他们会蛮喜欢这种东西。然后你看那个我们有出 AI 哦，那他们去可能电筒的话，他们就去触碰，你们有触碰？哦，你说那一台是不是？哦 AIO， OK， 它就是一个触碰的。哦。然后我们常常看到的 POS 机啊、点餐啊， yep. 都是从那边用的。OK OK。对，那我觉得比较不一样的东西是，因为其实 AIO 我们使用的族群除了什么商场以外，其实现在很多科技业、教育界，然后或者是可能政府机关会喜欢用。嗯、那我们就有这种我们附一个 Toby Aware 的系统，那它就是会侦测说。你今天如果离开了，它会自动锁定，或者是按掉，或者是它有个叫 Peak Status 那个 Attractor， 它不是那个侦测眼睛的吗？对对，不算是侦测眼睛，它是辨识人脸。OK OK。对，所以你人在的时候，它就会在家；如果我们两个都躲开的话，它就会再按下来。就刚刚我们过来的时候，它是苦的。嗯，对对对对对对。那我觉得比较新的话，其实是我们有一个新的技术。就是在我们所有刚刚看到的 DT 跟 AI 都有，叫做 MSI Call Center。那它是一个算是个人 NAS 的概念，就是我现在不是说私有云很普及吗？可是私有云其实我的媒体下载了，对吧？对啊，是啊。可是 MSI 等于是提供你一个免费的私有云，那它的容量跟你本身机台的容量是一模一样的，它等于是说帮你直接备份在你的主机里面。是怎么？他怎么用？我们是只要在同一个网域下，你看这个就是有人在偷看。对，只要在同一个网域下，像我现在都是在我们 MSI 的 CND 的那个网域，然后打开之后，这边有个 QR code， 然后你要下载我们的 Call Center， 这边去做登录。今天人超多，网络非常的不稳。它这个 cloud center 是云端备份啊，还是怎么样？它可以做云端备份，但是也可以做 local 的。对，也可以做 local。例如，我觉得我自己很喜欢讲的一个情境就是，假如今天我就在学校好了，老师是不是很常会发作业或是考卷，我丢下给学生，他们有个叫做共用的。资料夹是所有人都看得到，可以直接 download。Okay. 对，那但是我要交卷的时候，是不是不能让别人看到？不要有作弊嫌疑。有一个 private， 对， 对，每个人一个 account 就是一个 private 的资料夹， 所以只有老师这边可以看到所有人的，但是自己学生是看不到其他人的。OK， 对，所以其实以个人的一些就是什么资料的保障上，其实也是 OK。嗯，你看我现在这里。就是看到公用资料夹里面的图片，然后这些是每一个account的，它这是私有的资料夹。假如我要上传我自己的东西，好了，假如我上传一个照片，这个软体是已经出来了。哎，对，已经。我们现在是所有的 DT 跟 AIO 都有支援。嗯。对，所以只要有买就是这两个产品的，其实都可以做这个东西的使用，就是免费的。假如我刚好有刚刚有拍一台这个的照片，我就丢上去上传。它就是在这。那它传是传到哪里？传到这台里面。OK。对，你看我才花了多少时间，超快的。然后它就会在你的电脑里面。我们一直开着，还有说没有电。因为你在逛 Call Center 的时候，它就会有个问你要存在哪里，所以它就会在吃你的硬碟。然后这是后面，然后刚刚我是在 test 01嘛，就是我的账号里面的下面。对，
就每一个用户的不同资料夹。这就是我刚刚传的照片。Yep。很快。那我其他资料夹的东西，这边的我就看不到。比如说只有 AIO 是不是 ？AIO DT 都有，就是你这边看到刚才的小主机跟这台大主机全部都有。OK。对。所以它是算也有硬体去支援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没有，这是我们的软体，我们自己开发的软体。那你们、就是、那如果装到像是笔电上面，也可以有这样？笔电的话，现在因为笔电这边需要另外再去联动，所以我们家的笔电他们正在开发， okay. 就是不确定什么时候会出， okay. 但是是可以做到这件事情。OK。对，那目前就是我们自己商用是都是可以用的。OK。对。然后看你对萤幕有没有兴趣吧，因为这一台其实已经。